美国宣布正式退出联合国人权理事会，并点名中国的破坏人权的国家，堂而皇之的是该机构成员的现状，使得这个机构亦徒有虚名。美国驻联合国大使黑利6月18日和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共同面对记者时表示，长期以来，人权理事会一直保护人权践踏者，充满政治偏见。他还指责人权理事会对以色列抱有长期偏见。黑利与蓬佩奥一起宣布美国退出联合国人权理事会。黑利还指出，看看理事会的成员，你可以看到了对最基本权利的令人发指的践踏。他提到的践踏人权国家又为内瑞拉、中国、古巴和刚果民主共和国。蓬佩奥则批评人权理事会无耻虚伪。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的发言人杜加里克发表声明回应称，秘书长本来非常希望美国留在人权理事会内，这个联合国人权机构在全世界促进和保护人权方面发挥了非常重要的作用，包括人权至上、自由之家、挽救儿童在内的12家著名非政府组织致信蓬佩奥，对这个决定表示失望，但他们在信中也承认对于理事会的结构和运作方面的缺点有些合理的关切，不过这些缺陷都不足以成为退出理事会的理由。美国的退出只会加重理事会的弱点。国际特赦组织官员也呼吁美国改变决定，同时承认人权理事会存在着美国提到的问题。他说，美国总统特朗普再次显示出他完全无视美国声称维护的基本权利和自由。人权理事会尽管并不完美，他的成员国也经常受到质疑，但是他仍然是推动问责和法律公道的重要力量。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欢迎美国的决定，他发推特说，美国决定退出这个充满偏见的机构是个明确的宣言，够了。在给出这项决定之际，美国受到国际人权组织越来越多的批评，他们抨击特朗普政府非南部边界把2000多名儿童同非法入境的父母分开的举措，责任编。